万雀楼。小文，小文，你快看，太阳快落山了，景色真美啊！什么时候才能找到唐代大诗人王之涣呀？八斗，你别着急嘛。哇，太阳躲在云彩后面了，连颜色都变浅了呢。真对。白日依山尽，好景好景。白日依山尽，白日就是指傍晚的太阳，依山尽是说太阳靠着山慢慢的落下去。看，太阳最后消失看不见了，这就是白日依山尽呀。您说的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呀？夕阳在山后面慢慢落下去，消失不见，这不就是白日依山尽吗？白日依山尽就是太阳要落山了呗。对，真是聪明。那可不，我可是才高八斗的八斗。我叫小雨。小文，很高兴认识你们几个小娃娃，我叫王之涣。原来您就是唐朝大诗人王之涣呐。太好了太好了，终于找到您了。这是什么河？浪又大又急。这是黄河。黄河水流得那么急，它要流到哪里去啊？想知道这个问题，上楼看看就知道了。万雀楼。真是登得越高看得越远呀。我还是看不到黄河要流去哪儿。不如我们再上一层去看看。什么飞过去啦？走，看看去。哇，这么多鸟，刚才飞过去的是你吗？这是什么鸟啊？它们都是鹳雀，经常在这里休息。鹳雀，鹳雀楼，难道说……我知道了，一定是因为鹳雀经常来这里玩耍，所以这座楼才叫鹳雀楼。小娃娃，你们很厉害嘛。小文，快用你的千里眼看看，黄河最后流到哪里了？黄河一直往东流。往东流？那最后会流到哪里呢？我也看不到尽头啊。东边的尽头就是大海，所以这奔腾的黄河最后会流入大海。黄河入海流嘛。哎呀，要是楼再高点就好了，说不定我们就能看到黄河流入大海了。想要看到更远的风景，就要登上更高的楼层。所以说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登鹳雀楼。完成任务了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世界那么大，我们要多出去看看，还要多读书，增长自己的见识。没错，这样才能有更大的进步。你们人小志气大，以后一定会大有作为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
欲就是想要的意思，穷，穷尽，在诗中有看得极远的意思。但我还想看得更远，哇，站得高才能看得远。想要看到更远的风景，就要登上更高的楼层。这就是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登鹳雀楼，唐·王之涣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儿歌时间。山上日光照，山上日光照，小鸟为声号，高高的山顶上，白云朵朵飘呀飘呀飘。海上日光照，大海对我笑，蓝蓝的海面上，金色帆船摇呀摇呀摇。学汉字。嗨，小朋友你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学的日字。我们先来认识一下这个字吧。太阳被乌云遮住了，下雨了。哎，哇，太阳出来了。古时候人们用太阳的形状来表示日，日就是太阳的意思。日字的字形经过甲骨文、金文、小篆、隶书、楷书等变化之后，才变成了现在的样子。日字最开始指的是太阳，比如我们一起看日出。后来又因为太阳是在白天出现的，所以日字也用来指白天，比如日夜表示白天和黑夜。太阳每天东升西落，人们又用日来表示一整天，比如一日、今日、明日。日出、日光，这些词里都有日字哦。你看，日记本上也有日字哦。哎，你看，这儿有个日字，日可以组成日出和日光哦，你记住了吗？快来试试吧。请选出两个日字。你真棒。请在图中找出两个日字。你真棒。山，山。嗨，小朋友你好。你看这个字啊，是山字。你知道山字在古代是什么样子吗？一起来看看吧。哎，这个人累得满头大汗，他是从哪里来的呢？哦，原来他是从山上来的呀。古人用连在一起的山峰的样子来表示山。山字经过甲骨文、金文、小篆、隶书、楷书等变化之后，
就成了我们现在认识的山字。我国有很多著名的大山，比如著名的中国五岳，东岳泰山，西岳华山，中岳嵩山，北岳衡山，南岳恒山，还有孙悟空住的花果山，形象像大象的象鼻山。小朋友，你还知道哪些山呢？小朋友，由山组成的词语有很多呢，比如火山、冰山。哎，小朋友，你看这儿有个山字。小朋友，你看这里也有山字。你还记得山字可以组成哪些词语吗？有冰山和火山哦。你认识山字了吗？快来试试吧。请选出两个山字。你真棒！请在图中找出两个山字。你真棒！读古诗。《登鹳雀楼》，唐·王之涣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《登鹳雀楼》，唐·王之涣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《登鹳雀楼》。唐·王之涣。白日依山尽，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黄河入海流。欲穷千里目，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。更上一层楼。《隋唐策》，你真棒！日，你真棒！山，你真棒！日出，
你真棒。火山、冰山，你真棒。冰山、日光，你真棒。日光、日出，你真棒。日出。下面哪个是鹳雀楼？你真棒。鹳雀楼位于山西省，因王之涣的《登鹳雀楼》而被人们熟知。白日依山尽，为顶替者陈春秀报案事发。陈艳平、父亲陈俊鹏被立案侦查，舅舅张峰再加把劲儿。白日依山尽，继续努力。黄河入海流，陈俊鹏身份为老板，舅舅张峰身份为乡长冯秀镇，时任鹳县招生办主任，再加把劲儿。黄河入海流，继续努力。欲穷千里目，替换陈春秀考生档案中的原来的登记表。第六步，舅舅找到派出所所长，为再加把劲儿。欲穷千里目，不错哦，更上一层楼。再加把劲儿，更上一层楼。5307，等额本金需要支付的总金额173万，总利息73万。第一个月继续努力。